有外国媒体报道，讲流亡去罗西亚的前叙利亚总统阿塞德，因看手阿苏玛最近决定要甲阿塞德离婚。不过，这个报道，罗西亚的克里姆林宫是23的时阵是已经出来驳回讲，这并不是事实。叙利亚被推翻的总统阿塞德一个月啊，即马受到俄罗斯庇护，最近传出一条离婚的消息，克里姆林宫出来澄清。 Турецкие СМИ сообщили, что жена Асада хочет развестись и уехать из России, а Асаду ограничили выезд из Москвы и заморозили имущество. Как в Кремле могли бы прокомментировать эту информацию и соответствует ли она действительности? Спасибо. Нет, не соответствует. 克里姆林宫否认阿塞德伫咧莫斯科的行动受到严格限制，资产被冻结这款消息。俄罗斯是阿塞德政权的经济盟友，并且伫内战期间提供军事援助。 里的报道讲，有英国甲叙利亚上重高级别阿塞德的看守阿斯玛提出离婚，想要登去伦敦。英国外交大臣拉米证实讲，阿斯玛被制裁，伫英国无受欢迎，伊会尽一切可能，和阿塞德家族任何的成员拢无法度伫咧英国徛起。阿斯玛49岁，来自英国籍叙利亚裔的家庭，1975年伫英国出世大汉，2000年25岁时阵，甲阿塞德结婚，搬去叙利亚。 做叙利亚第一夫人24年，一直拢是西方媒体正好奇的对象。伫咧2011年，时常杂志报道时阵，讲伊是上清新有魅力的沙漠玫瑰。这条报道正受争议，马上就对网络顶贴来。叙利亚伫咧内战的时阵，阿塞德用暴力镇压，西方国家希望阿斯玛伊出身的背景会当表态支持民主镇压，然过尾啊，互大家正失望。内战造成差不多50万人死亡，阿塞德被指控对 平民使用化学武器。2016年，阿斯玛甲俄罗斯的官方媒体讲，为了支持伊的翁婿，伊未离开叙利亚。2018年，伊宣布得到咽癌，并且接受治疗。一年了后好势，今年5月被诊断得到白血病，开始治疗，讲暂时未参加公开活动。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。